近日在英国的《每日邮报》上刊登了一组名叫《松鼠偷苹果》的趣图。图片当中，一只机灵的小松鼠鬼鬼祟祟地站在背包上，先是左右勘察了一下环境，在发现周围都没有可疑人物之后，便迅速地钻进了包中，不一会儿就从包里搬出了一个大苹果。亏他还自以为是手段高明，神不知鬼不觉，殊不知从他靠近背包到偷了苹果，整个作案过程都被摄影师沃尔夫冈拍摄了下来，而且还刊登在了报纸上。这回丢脸丢大发了吧。